不管是名牌球鞋或是文具用品还是玩具，可以在圣诞节前夕从圣诞老公公手中拿到自己许愿时想要的各种物品，小朋友都很开心。这是由基隆市议员林敏勋和定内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林黄辉以及定内里长林锦龙共同发起的弱势学童圆梦计划。一个多月前，先请暖暖区各小学推荐出总共26位弱势国小学童，了解每位学童需要的物品，再由各界共同认捐购买，赠送这些圣诞礼物为孩子们圆梦，更希望让这群孩子们长大后也能够成为其他弱势孩子的圣诞老公公，把这份正能量的爱和感恩继续传承下去，回馈社会，让小朋友可以学习到感恩。你说这个真的是说是大家的民众的一个爱心，那我们希望小朋友从小就一个学习一个感恩的心，他懂得感恩，那未来也希望他我们以后长大之后你有能力去做一个可以帮助别人的人。你们今天就是这个别人的帮助，那我们得到感恩之后，未来我们有能力了，我们把书读好，那我们用功读书，那未来长大之后我们有机会能有能力可以帮助别人的时候，米勋叔叔也希望说大家可以做一个可以帮助别人的人，这样好不好？好，让有需要的小朋友可以得到更多的关心，那以后也可以长大了可以关心需要关心的人，帮助需要帮助的人。感激了各位国小校长特别发掘这些小朋友需求，所提报出来有26位的小朋友所需求的他的一个小小的愿望。教育处长林助理和暖暖区长蔡春堂等人也特地前来参加，肯定这项活动的意义。林敏勋和林黄辉更特地变身为圣诞老人，代表所有共同响应这次活动的各界善心人士，也是真人版的圣诞老公公们，把礼物交给26位孩子手中，希望这项首次的弱势学童圆梦计划可以继续办理下去。写的礼物是什么？看字写的。你是那个自动笔对不对？我有看到你上面写说，因为你喜欢写字，然后都没有那个自动铅笔可以用，那所以说你这个自动铅笔就以后就可以写字写得很漂亮，对不对？除了小朋友希望得到的礼物之外，在各界善心汇集下，每位孩子更额外获赠一只智慧型手表、帽子和毯子等礼物，希望在湿冷的寒冬中让这群孩子们和他们的家长都能够度过一个充满温暖和感恩的圣诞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